欢迎观赏 RO 军事频道，中国003、004、005超级航母。现在我们讨论这个问题：中国是否具备建造自己的核动力航空母舰呢？而不能够建造核动力航空母舰，取决于3个主要的因素。首先，第一，是否有能力研发大型舰船的能力。第二个因素就是航母需要应用特别生产的钢材，这是特别制造的钢材，因为航母是几万吨的大区在海上移动，而且有舰载机的上下飞动，所以航母的钢材是特别的抗击，所以舰载机的升降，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高技术的钢材技术。